Touted by many as one of Chinese Taipei's brightest coaches, Lai took over as the head coach of the Olympic training team in early 2019, making him the youngest to lead the national team. However, this new arrangement meant time away from Tai, which resulted in a 6-month title drought, prompting Lai to reverse his decision. 我是在2019年的2月去接国家队的总教练，那在2019年的10月份就离开那个国家队的总教练这样。那时候本来是想说看会不会透过自己的一些努力，那也让整个不是只有小戴，看可不可以有更多的人的成绩也都一起努力把它提升上来。后来会离开的原因也是因为觉得就是分身乏术啦，就是一个人没有办法去做这么多的事情，那也没有办法说要做2件事情，就是国家队跟小戴这边的话都要把它完成顾好，会对我来说是比较困难一些，所以后来就决定还是就是离开那个国家队的教练，然后回到就专心带那个小戴这样子。2019 also saw another major change in Tai's support team. With the backing of the national sports body, Tai and Coach Lai welcomed additional members into their team. 这个团队也是在2019年1月成立的。这个计划它是为了选手嘛，去制定他的一个他的专门的需求啦，他专属的需求。这个团队成立的目标也都是为像奥运会啊、亚运会这种大型的比赛嘛。那可是对于我们来说，我们也都是一天比一天在进步这样子啊，这是我们的每天的小目标。那当然最终的目标就是一些大型的比赛这样。那现在由我主教练嘛，那还有一位是教练叫万家兴万教练，那还有一个是他的防护员是王诗婷，还有一个是体能训练师叫范赞宇。那我们加起来大概是五个成员啊。那我大部分就是规划他的一个整体，包含训练啊，包含比赛的一些计划跟规划这样子，还有课程的编排嘛。那万教练的部分，他是执行我的一些想法的教练这样子。那防护员王诗婷的部分，大部分是在练完球、比完赛的一个放松跟恢复的一个治疗啦，就是帮他去处理伤病啊、酸痛这些等等的问题这样。那体能训练师，他大部分就是在维持他一个体能的状态，还有协助他比赛前的热身。所以我们的工作大概是这样分配。当然，我们这个团队背后还有很多的人在协助啊，包含运科啊，包含很多行政啊，然后还有一些算怎么样，营养这些都有在，就是都有啦。只是我们这5个是比较就是需要常常跟着他去出国啊，跑来跑去的这样子。对，因为我们这个团队啦，就是我们这五个人大概年纪其实都不算差的太多，所以其实除了我跟他之外，甚至整个团队在跟他相处的情况下，都比较像一个朋友的这种状况，一起去做沟通也好啊，相处也好啊，对，就不会有太大的一个隔阂，就是一个距离，就大家都相处的，就是都还蛮好的这样子。应该是比较一样，不会当成教练，因为觉得会比较有点距离吧。就是我的团队里面大家都是这样子的，比如说在讲什么事情上面都是可以很直接的去讨论，我们全部都是很直接的讨论训练上面的事情啊。尊重还是要有啦，因为就是比较年长的话，他比较大，就是还是会，我是我们里面最小的，所以就是基本的尊重还是大家都要有。
他个性其实私底下场上当然就是像大家看到的，可能就是求胜心强，然后很享受羽毛球嘛，然后对大家都算很好。那他其实私底下也差不多像这样，就是对我们大家其实都算还蛮好的，然后就是比较算细心吗？就是可能我们有时候去提到一些事情，但是可能我们比如说我们可能要一个星期或是一个月后要去做的事情，或是要去注意的事情，那可能也许到了那一天我们都不见得会记得，那但是他就会去特别去把这个东西记得，然后提醒我们大家这样子，就算热心，然后和善这样子，